我是大磊，今仔日要来甲大家分享数字2这张塔罗牌。这个 FB 初起来的时阵，我就拄做塔罗牌的分享，今仔日要煞咧做。感谢为迄当时就甲我做伙的朋友，真欢喜也阁会当继续甲你分享。咱来看这张英文是写 The High Priestess， 台湾名我甲号做贤女，贤是黑暗，这个贤女。请你先，互你的身体放互轻松，互你的目睭小可也是放互轻松。看这张相片内底，仙女的目睭，想象你来到海底真黑暗的所在，海洋上深的所在，这片海洋是你的意识。伫咧这个上深的所在，你看到两支条仔，挂一块布。布头前，这一位看起来像女神，又搁像教师，你知影，伊是你意识的代表。倒边的条仔是黑的，代表黑暗；正边的条仔是白色的，代表光明。这位仙女就坐伫咧黑暗甲光明中间，伊手内摕一张纸，顶悬写 Torah 真言，实在的话。神的话语，仙女是神的话语会放上这，头顶一顶帽仔，这是月牛，有满月。旁边有顶半个月的月牛，甲下半个月的月牛，代表咱的生命不断的变化。唯一不变的，就是一切永远拢在变化。仙女后壁的布顶悬有一款水果，咱台湾号做射流。英文叫做 pomegranate， 这款水果内底有足侪字，代表的有这个世界真好呀。同时阵代表的是咱灵魂的世界，有真侪知识，有真侪启发，咱灵魂的世界嘛是足好呀。这位仙女是你这个世界的上神啊！伊是镜内底的你家己，代表的是你迷茫内底的世界，是你咧静坐、咧打坐的时阵的世界。是你目睭闭起来
用心来找出，会找到这个世界。伊代表的是你佮家己上深的对话。正经落来熟悉，我是谁？我来到这有啥物意义？我的天命伫倒位？